女孩意外发现姐姐跟家仆在一起邂逅，虽然她十分震惊，但还是被这场景深深的吸引住。可突然出现在身后的林翩翩却吓了她一跳。面对此情此景，两人尴尬的四目相对，害羞的珍珍急忙逃离这里，而林翩翩嘴角却扬起了得意的笑容。原来珍珍去找姐姐也并非无事，而是今天有重要客人要见，他们一家人务必要出席迎接。而另一边的母亲早已经在接待客人。今天1块钱去买，明天100块卖出去，这么迷人的游戏，谁不喜欢？唐夫人的这段话虽然简单，但却说出了政商之间的利益勾结，而眼前的二人正是农会的林会长夫妇，林翩翩也正是他们的女儿。他们两方提前会面也并非没有原因，因为他们双方的利益勾结最为稳固，并且要从大选的大热门中做出选择，其中最有可能获选的则是王院长。讨好王院长是必不可少的，甚至能够让他在之后的日子平步青云。而冯秘书长虽然支持率略低，但唐夫人认为只有另辟蹊径，走寻常人少走的路，才会有意想不到的风景。可唐夫人话还没说完，就被珍珍倒茶失误的声音打断了。这样不是叫你把你姐姐从床上撕起来吗？没看到。有啊，我刚刚看到唐宁姐姐跟2个男的在那边聊天。唐夫人瞬间明白了怎么回事，开始打马虎眼。被揭穿的珍珍瞬间变得不开心，而林翩翩似乎很享受这样。紧接着唐夫人便告诉林会长夫妇，这礼盒是提前为他们准备好送给王院长夫人的礼物。林夫人看着如此精美的包装，也不好打开查看。就在此时，屋内突然响起电话的铃声，原来是家中的仆人打来电话报信，王院长夫人的车已经下交流道了。听到院长夫人快到了，几人也准备前去迎接。可不知为何，林翩翩总是一副戏谑的模样看向珍珍。就在前去的路上，唐夫人也看出了珍珍心情低落，于是开始开导珍珍。像和谐的人，不是因为他怕输，是因为他真实。是吧？妈咁記得噶啦。而唐真似乎在这一刻领会到了什么，竟然开始尝试露出那虚伪的笑容。画面一转就来到了画展的地方，眼前来给唐夫人送礼的正是他的干儿子家奎。家奎也是因为受到唐夫人的照顾才有了今天。而另一边的唐真似乎将刚刚的不开心忘尽了。就在这时，林翩翩却又凑过来告诉他一个秘密，那就是今晚会有嘉宾到来，但却又不告诉唐真是谁。唐真和林翩翩两人玩得十分开心，仿佛刚刚的烦心事已经彻底散去。很快王夫人就到了，看着这里高雅的环境，嘴上不由得夸赞几句。而这里的一切都是唐夫人精心布置。可当王夫人看到这2个孩子，却眼前一亮，原来是唐真的糗样引得了王夫人的关注。哟，唐家的小丫头偷吃可露馅儿了。在这段小插曲之后，就开始步入正题。唐夫人开始为林会长引荐王夫人，而林会长也将唐夫人精心准备的礼物拿出来送给王夫人。得知里面是一尊古董菩萨，平日修佛的王夫人表现得极为喜欢。林太太真是太有心了，是用心结缘。菩萨要保佑院长高升。明年我们要尊称你一声主席夫人了吧？在一番恭维过后，唐夫人正准备打开盒子，可是意外却发生了，菩萨的一臂断了。唐夫人瞬间就察觉到了王夫人的脸色骤变，于是解释道：“菩萨帮夫人挡灾了，谢谢平安，谢谢平安啊。”而院长夫人亦非善类反诘道：“不过月雨，你说挡灾，我会有什么灾呢？”一时间精明的唐夫人却不知该如何接下去。就在大家都十分尴尬的时候，唐夫人的女儿唐宁赶来救场了。阿姨，这是您最爱的雪花糕。这么大的丫头还像个小太妹似的。小太妹可是熬了整夜帮您布展的。唐宁的救场能力可谓是很强，在她的3两句之下，尴尬的气氛荡然无存。好像这3个人穿同样的花色，多出色哎！啊？你们这一家3代，哦，3口，只要你们站出来啊，全场都让你们给震住。王夫人说漏的这句话，似乎让唐家3人一时间有些尴尬。很快就到了晚上，独处时的唐宁与白日见到的泼辣截然相反。她讨厌那些太太们的惺惺作态和逢场作戏，但却又不得不继续为母亲的帮凶。只有在远离人群时，才有短暂的宁静。而另一边的林翩翩则带着唐真来见那个神秘嘉宾。神秘嘉宾正是她的男友马可，因为马可是林翩翩家中的马夫，千金小姐和马夫谈恋爱是禁忌，所以2人只能私下幽会。可就当唐真帮助林翩翩与马可见面的时候，唐真意外看见了马可的脸庞，2人甚至还有一丝短暂的对视。也正是这次对视，让唐真对马可有些心动。而另一边的达官显贵都已经在晚宴上欢声笑语，坐上的都是身居高位、有头有脸的人物，表面看似人模人样，其实背后却相互勾结，做着见不得人的勾当。今天的这次会面也是为了接下来的弥陀计划做准备。可就在这时，一阵传来的吵闹声打破了这场宴会的氛围。眼前这位男人自称是营建署的银海小清流，他因听到弥陀计划的风声，再加上这个计划中的项目审批正是需要经过他们这个部门，他正是想趁机捞点好处。可这些
些身居高位的这些人根本不屑让他这个九品芝麻官加入。就在这时，唐宁及时赶到救场，在唐宁的3两句之下，成功将醉酒的银海小清流带走。可小清流的这次搅局惹得议长十分恼火，想必下场不会太好过。当第二天唐宁醒来，却在浴缸里躺着，整个人显得极其疲惫。原来唐宁有失眠症，常常休息不好，经常需要药物维持才能够休息。可母亲却将安眠药藏了起来，理由则是担心他的身体健康，不给他吃。可如此理由，唐宁难以入耳。就这样，母女两人大吵了一架。为何母亲的关心女儿却难以入耳呢？因为表面看起来心疼女儿的唐夫人，实际是逼女为娼，将女儿当作自己的社交工具。现在身处局外的唐真，最后又是否能幸免于难？其实唐宁每日酗酒嗑药并不是没有原因，而是在母亲的掌控之下，每日浑浑噩噩。酗酒嗑药则是想要以此来麻痹自己。紧接着，唐宁再次出现在营建署署长面前。虽然他官职虽小，但却是弥陀计划不可缺少的一部分。因为政府在哪块开发建房，营建署最先知道消息。唐宁不得不按照母亲的要求再次出卖色相，并将断手观音当作礼物送给对方。其实这尊断手观音的价值并非用古董价值衡量，而是唐家回收的价值高于本身价值的几十倍。你没有这种事哦！我跟你讲，你讲到重点了。我跟你讲，我们公务员哦，拿国家的薪水绝对不能徇私苟且啊！他虽然嘴上一副正派的模样，实则怕被对方拿到他的把柄，故意装作不小心将水碰倒在桌子上。单纯的唐真上来就要将水渍擦干净，却被唐宁拦下，直出去拿东西。本就人精的唐宁怎会不明白这点道理？在桌子上开出了100万的高价。此刻署长高兴地笑了起来，可这些并非他满意的数额，而是将1改为了2。就这样，一场交易成功达成。在搞定营建署署长之后，这些政客再次齐聚一起，政客太太们则是互相夸赞。而就在这时，弥陀县的县长夫人刘太太不停地夸赞林会长夫人的新项链，给人的感觉更像是这个项链给我吧。就在这时，唐夫人告诉大家，这个东西本是一套。刘夫人今天并没有带全，原来这个玉石是唐夫人才送给林夫人的，而此时故意道出全套的玉石，无非是想让林夫人全部拿出来送给刘太太。或许一开始这一切就都被唐夫人算计在内了。刘夫人甚至怕林太太不明白，还不断提及自己也有一套白色丝绸洋装，如果能配上这翡翠，简直会美得出彩。太太们的惺惺作态和逢场作戏让唐宁恶心至极，于是唐宁决定去一边看林会长在做什么，而林会长在这里为的就是监督女儿的行踪。唐宁看到林会长如此举动，直白告诉他，越这样紧盯越会出问题。可他并不能听进去，反而是继续打听真真最近有没有告诉他偏偏的事情。唐真跟我又不熟，小心你管太多，偏偏变成未婚妈妈，这就是你一辈子的麻烦事了。而就在这时，唐真眼前的马跑掉了，他急忙跑出去追赶，可因为外面还下着雨，唐真回来的时候浑身已经湿透了。林夫人看到唐真的样子，也急忙上前关心，而唐真也告诉林夫人，是因为他们去骑马，马儿突然跑掉了，他因为追马才会这样。这次林偏偏眼中再也没有了得意，仿佛在祈求唐真不要说漏。知らない。そう。唐真最终还是不小心说漏嘴了，可他真的是意外说漏的吗？很明显，这就是唐真故意为之。マークも一緒にお飲みに行った。そんならマークとよく話し合わなあかんな。可紧接着风云突变，悲剧发生，林会长一家5口被歹徒捆绑枪杀致死，只剩下女儿林偏偏一人存活。但林偏偏现在依旧性命垂危，深度昏迷，毫无苏醒迹象。而农会会长惨遭灭门，这并不是小事，很快就迎来了铺天盖地的报道。因为是政府官员遇害，其中必定牵扯颇多。当时参与弥陀计划的众人也再次聚集，而这次并非聚会，而是被署长叫来调查情况。因为林会长生前最后一次吃饭是与他们几人一起。面对上面派下来调查的警察局署长，众人也开始变得慌张，人人自危。议长助理眼看局面有些紧张，于是上前开始阿谀奉承，更是以署长连夜赶路，身体劳累为由要请署长吃饭。可刚正不阿的署长直接以工作为重，毫不犹豫地拒绝了助理的邀请。可就在当晚，署长扭头就来到唐家做客，与唐夫人坐在一起。原来署长跟唐夫人早就认识，署长曾经更是唐将军的手下，当时受到不少唐将军的照顾，所以署长跟唐夫人的关系可谓是不一般。屋内的好吃好喝好招待让署长无心办案，因为署长本来也不是奔着办案来的。可就在这时，拿到最新调查结果的廖队长来了。可署长此时正喝得尽兴，他也并不敢打扰署长的兴致。而唐夫人的一句一边吃一边谈公事，打破了廖队长的尴尬。廖队长趁机开始汇报调查结果。根据调查结果初步分析，凶手作案手法非常利落，并且死者口中都被塞了糖。可为何凶手要在每个人的口中塞下糖？根据迷信仪式的特点做出推测，这极有可能是专业杀手所为。当从听到廖队长讲糖的那一刻，署长和夫人似乎都露出了不快。可呆头呆脑的廖队长依旧沉醉于自我汇报当中，指出林家的马夫马可有重大作案嫌疑，因为马可曾与林家夫妇有过争执，而争执的原因则是与林家千金有感情纠葛，并且马可在事发当晚还购买过2张车票准备返乡，可最后并没有上车，如今也并无线索。
署长在此也指出，无外乎是情财仇3个方向。目前既然有线索，那就往情杀的方向调查。话音刚落，署长便继续与唐夫人一起喝酒，对此事不再关心。可马可并非真正的消失，而是藏在了唐家，而唐真便是收留马可的那个人。可就当唐真问他那天晚上为什么回林家时，马可瞬间愣住了。紧接着外面传来脚步声，原来是唐真的姐姐莫名其妙的在屋外卖弄，但滑动玻璃的蛋壳却意外让马可想起林家被屠杀的场景。而从此之后，唐真就穿梭在唐家与医院之间，一边安抚林翩翩，一边安抚马可。可没过多久，命案再次发生，死者正是营建署署长银海小清流。警方以对方自杀为由草草结案，可家属却并不认同这一说法。后面一定有原因，一定是有人逼他的。现在想帮我们做做主。原来是营建署署长生前告诉过妻子自己被议员恐吓，于是妻子将矛头指向了议员，从而发生了这一次冲突。而林夫人为了平息这次冲突，带着记者来到营建署署长家中。署长妻子仿佛看到了救命稻草，希望唐夫人能够帮他们伸张正义。她坚信丈夫不可能自杀，因为丈夫的遗书上面连儿子的名字都写错了。唐夫人却以自己从商无从插手为由婉拒署长夫人。夫人，我求求你，他一定是被逼的，你一定要替我们伸冤。夫人，我求求你，对不起，对不起，伸冤不起，我办不了，我求求你。谁能想到平时高高在上的唐夫人会有这一番模样？正是唐夫人的这番真情流露，将在场人的所有人如数骗过。可营建署署长为什么突然死亡，至今还不清楚。原来当初唐宁拉拢营建署署长，就是为了审批秀山的开发。可秀山因为被查出有问题，将开发地点换成了丽水，但之前所有人都将钱投在了秀山。投资有赚有赔，这个文明人都懂。可是有一些人，像是你的议长，他的 kimoji 可不是普通的卖。议长在秀山的投资最大也是最恼火的一个，而其他权贵也都深陷其中，都有可能针对营建署署长。另一边的唐夫人对此事并不担心，甚至还有心思为女儿唐宁推荐相亲对象，而人选正是那个警局的廖队长。不仅如此，唐夫人还为女儿的见面准备了一件性感睡衣。原来唐夫人是想要打着相亲的旗号，让唐宁出卖色相，将廖队长拉拢过来，为日后铺路。这一刻的唐宁十分无奈，却又无可奈何，因为她只有一条选择，就是听从唐夫人的安排。你要想干嘛？公鸡妹，那我是Hello， 我係公主，我係阿環生喎。不然送给你的公主唐真，给她穿啊。而另一边的唐真正在医院陪着林翩翩，还贴心的给林翩翩读着日记中的内容，内容正是那天下雨时的事情，而这正好让唐真回忆起来当天发生的事情。那天林翩翩和马克两人在一起经历了一场邂逅，而唐真则在屋外等着看着马儿。寂しい。私は寂しい。あなたは寂しいの？はい。私は寂しいです。当马儿受惊逃走的那一刻，唐真的回忆也被打断，因为警局的廖队长来找他了解情况。廖队长此次目的就是想要调查林翩翩和马可的事情。唐真将林翩翩和马可恋情被发现的缘由告诉了廖队长，可他并没有告诉廖队长那天他是故意说漏嘴的。可就当廖队长追问唐真林家案发当晚林翩翩有没有告诉过他什么，唐真却并不打算讲出实情。可廖队长在调查马可的过程中发现，马可在案发当晚愤怒的离开车站后，唐真很快也出现在了车站，由此断定唐真肯定是要给马可传递什么信息。为什么不跟他一起走？还不都是你害的，快去啊！面对廖队长的追问，唐真将这些全部讲了出来，但他却唯独没告诉廖队长那天马可没能离开跟他也有原因，因为那天他意外摔倒，发现马可的证件掉落在地上，而他为了将马可留在身边，故意将证件藏了起来，导致马可并没有拿到证件，反而看到林家被屠杀的一幕。廖队长见唐真如此单纯，于是决定继续套话，想要问出那些权贵在唐家晚宴交谈的内容。此时唐宁正好赶来，打断了廖队长的谈话。可就在当晚唐真想要给马可送饭的时候，却意外听见唐夫人和唐宁的对话。那个廖队长有没有收拾马可的事？那个男生最好还是不要被找到比较好。如果活着被找到，就算不是他干的，应该也会被警方逼下是他干的。哼！啊，你觉得他是死了最好啊？这样大家都安心。哎呦，你嘴巴怎么那么坏啊？两人的对话被马可和唐真全部听入耳中。马可整日藏在唐家，唐夫人很难会察觉不到。此番也许正是故意讲给两人听的。没过多久，林会长曾任职的农会爆发了挤兑潮，经过调查被爆出农会资产被掏空30亿，违规的巨额贷肯定跟唐夫人等人脱不了干系。很快检方就对唐夫人议长助理和县长夫人带走调查。而唐宁在警局门口等到天黑也没能见到母亲。正准备回局里的廖队长看唐宁心情低落，突然上前安慰，可他却不知道唐宁在这里正是为了等他上钩。唐宁的梨花带雨让廖队长也放下了戒备。就这样
样两人从不太熟悉，很快就变成无话不说的朋友，甚至两人的一举一动也有些暧昧。廖队长如此行为也是想要从唐宁口中套出一些消息。让廖队长意外的是，唐宁并没有遮遮掩掩，而是将秀山和丽水的事情告诉了廖队长。投资的秀山因为环保问题被查，最终变成了丽水村优先开发，从而导致众人都火急火燎。紧接着农会贷款的事情又被突然曝光，导致事情恶化。于是众人逼问发报记者哪里得到的资料，可记者根本不肯说出资料来源。就在众人想要对记者下手时，被唐夫人拦了下来。记者本就是唐夫人的干儿子，但众人却并不知道，而这一切也都是唐夫人安排。可唐夫人这样安排，也将自己置于水深火热之中。唐宁跟廖队长讲出这些，也并不担心廖队长说出去，因为他自有拿捏廖队长的办法。这咖啡真的好喝诶。真的哈，嗯，因为它是晒泡的啊。其实炒地皮就是像这咖啡豆了，明明是晒，大家一直炒一说好香，然后晒就了黄金般的价格。可是当你拿了一堆黄金买来的地，最后却变回一堆晒，如果是你，会气到想杀人吗？就在几天后，林翩翩突然醒了，可因为身体还太过虚弱，林翩翩根本没办法回答廖队长的问题。可唐真却因为此事开始变得心神不宁。如果林翩翩醒来，马可就会洗清冤屈了，而林家只剩林翩翩一人，就再也没人能阻挡两人的恋情。马可自然也就会从唐真身边离开。無眼耳鼻舌身意，無色身香味觸法。當你聽到恐怖嘅聲音，只要你勇敢去面對，你就唔會再聽到。當你面對恐怖嘅事情，只要你肯面對佢，你就唔會再見得到。而唐真在唐夫人的一番话下，似乎领悟到了什么。他趁马可熟睡，将红绳系在脚踝，试图拴住他，紧接着将屋门用铁链牢牢锁住，试图以此将马可留在身边。很快，院长夫人参与的事情也被爆料出来，因为林会长的户头有一笔院长夫人高达3亿多的汇款。至此，参与弥陀计划的众人都被牵扯其中，但唯独唐夫人还独善其身。而另一边的警方根据调查，林会长的钱还差30亿不知去向。可就在这时，唐宁来警局了，并且还是特意来送断手观音的。其他人也知道两人关系匪浅，也就先离开了。可就当两人聊得正尽兴时，唐宁的一个动作让气氛再次升温。真的要帮你缝扣子。也正是因为这个举动，让唐宁意外发现了惊天秘密：廖队长身后的死者照片，正是开头所见到的家仆其中的一人。唐宁似乎想明白了什么，晚上喝得烂醉如泥的唐宁回到了家中，他想要从母亲口中要个答案。廖队长他问我丽水的31在哪里，哎呀，我就说他家在秀山的地配套牢。你为什么不问他是谁在丽水买地发大财？你给我了妈！你是不是有在丽水买地？我冇啊！是不是你在丽水買地啊？我冇啊！我買咗幾隻啦，我坐監啦！你咪好恨我坐監啊！哎呀，警察那里看到段中的尸体照片，我在警察那里看到段中的尸体照片，哎，你就冲2个去干嘛呢？被揭穿真相的唐夫人有点恼羞成怒，将女儿一下推翻在地。唐宁生气也不无道理，唐夫人让自己女儿出卖色相，拉拢段中段影，最后他们却落得这个下场。很明显，唐宁也只是唐夫人随时可以丢弃的棋子而已。唐宁对母亲假惺惺的关心也是受够了。是不是你的名牌包？从小让你拎在身上到处去展示，现在就我就换一个新的对我。你好犀利喎！講你個平時我個妹啊！原來唐真並不是唐夫人的女兒，而是唐寧的女兒。接下來唐夫人的一句話直接讓人破防。係為你好，像我幾個人一樣。難以想象還有這樣的母親，將逼女為娼，冠冕堂皇地說成為女兒好。另一邊的唐真又去醫院為林翩翩讀日記，每次讀日記時，腦海都會浮現林翩翩和馬可那日的邂逅。真真，還是的奈翁呢？他在偷聽我們講話，好開心。他還會偷看他姐姐，不對，是他媽媽。媽媽講。兩人的甜蜜開心的熱戀讓他無比羨慕，而他只能在一邊做一個旁觀者。寂しい。私は寂しい。寂しい。私は寂しい。林翩翩的日記中記錄着詳細的每次經歷，但每篇日記裡都充滿了對唐真的嘲笑，甚至自影片開始，林翩翩就不斷對唐真充滿不屑。私は目をバンに。
有啊，他有。也正是林翩翩的这种行为激怒了唐真，让唐真将愤怒和暗恋马可的冲动爆发了出来。突然话锋一变，他脑海中浮现的不再是林翩翩，而是自己和马可。可就在这时，一个掉落的苹果将唐真拉回现实。此时的林翩翩已经呼吸困难，但唐宁并没有选择立刻发出求救，而是静静的看着这一切发生。当监测的仪器已经趋于直线，唐真才冲出去求救。而这一切都发生在唐夫人的关注之下。林翩翩死后，唐夫人突然来了一趟唐家库房，干了一件莫名其妙的事情，说了几句莫名其妙的话。原来你是真真养的小可爱，你自由了，走吧。唐夫人的这几句话仿佛就在暗示马可可以离开了。逃出的马可第一时间就来警局报警了。马可作为证人也受到了警方的特殊保护。可就在这时，进来的一位警员露出林翩翩死亡的消息。此时马可的泪水开始不停的流淌，看到马可对林翩翩如此深情，唐真更加嫉妒了。可他却不知道马可此刻并非悲伤。然而事情到此并没结束。唐宁觉得母亲对丽水的投资肯定有所涉足，于是唐宁开始到处打探消息。最终他想到了母亲的干儿子，也就是那个记者家奎，于是急忙来到家奎的住址，却意外撞见了议长助手正在逼问家奎和他母亲。在一番恐吓之下，家奎的母亲道出了实情。阿妈，你是不是甲想一个那只有孙人去做人头买地啊？啊，就恁欺负我啦！原来是唐夫人拿家奎母亲的身份投资买地了。家奎的母亲就是买地的人头之一，因为参与弥陀计划的几人都已经受到了牵连，唯独唐夫人独善其身，很容易被人怀疑。而唐夫人在最开始就已经预料到这一切，因为最初唐夫人和林会长提前见面就是因为此事。唐夫人早就知道秀山的环保有问题，于是一开始就将投资瞄准了丽水。当林会长意识到自己这样做是站在所有权贵对立面时，已经为时过晚。林夫人当初送玉时本想跟县长夫人提及，却没想到自己还没说就遭到了灭门，而这一切的始作俑者都是唐夫人。唐宁这一刻终于明白了母亲手段的狠毒，就当他准备离开这个地方的时候，却遭到了一个黑衣人的跟踪，而拦下他的这个人正是家仆其中的一人段毅。快啲走，台灣我哋係打唔到落去噶啦，夫人定要你定罪。緊接着家奎就出現在唐家拜訪唐夫人，但送來的魚頭裡面卻塞滿了子彈，這明顯是議長向唐夫人下了戰書。可唐夫人本就不是善茬，哪裡會懼怕這種要挾？在飯桌上，唐夫人提出下周帶兩人去上海交朋友，可唐寧知道此番絕無好事，因為上次去了，唐夫人就以和朋友遊玩為借口，將唐寧自己遺忘在了上海。怎麼可能？真的啊，最後我只好一個人在別墅裡面孤孤單單的跟那隻神居睡了好幾個禮拜了。就唔成朋友都唔使嗌人豬噶。係啊，做 friend 啊。很快唐夫人就和議長助理見面了，議長助理並沒有拐彎抹角，而是直接開門見山，想讓唐夫人將買地的30億吐出來，更是放言這樣才有可能保他們一家平安。可一個連女兒都能當作社交工具的女人怎會低頭？不出意外，唐夫人果斷拒絕了他的提議，更是不緊不慢地唱起了上海灘。濃奔濃流，萬里滔滔江水永不休，淘盡了世間事，混作滔滔一片潮流。可就在这时，屏幕的画面突然转变，视频中上车的人正是自杀的营建署署长银海小清流。听闻此话，上一秒还困意满满的议长助理却突然立马站了起来，并且视频中出现的另外2個男人正是他们的手下，而这一切都能说明议长确实是杀害小清流的幕後指使。掂唔乾唔淨，根本都唔入啦。揾個夠班嘅再同我傾啊。这一场博弈，唐夫人再次完胜。紧接着第2天，唐宁就将给廖队长修好的衣服送了回去，而廖队长很快就被局里的警员叫醒，因为林会长的资金流终于查到了，消失的30億已经找到，原来是用林夫人的日本户头在海外洗了一圈，然后打给了唐夫人的女儿唐宁，最后用这笔钱在丽水买地。而唐宁给林队长送来的那封信，里面正是唐夫人拿捏廖队长的风流照。廖队长也因为贪图唐宁的美色，想要攀附唐家的这棵大树，将自己推向了一条不归路，成为廖夫人的妻子。而得知真相的唐宁已经决定和段毅远走高飞，可他不想将唐真留在唐夫人身边，他怕唐真将来有一天也会跟他一样，成为唐夫人新的妻子。于是唐宁在学校接走了唐真，将所有事情的原委都一一告诉唐真。唐真知道这一切都是真的，他答应跟母亲一起逃跑。唐真告诉母亲想要打个电话跟老师请假，不然缺席很快就会被老师通知家里。可唐真并没有打给老师，而是打给了唐夫人。老师好，今天我妈临时要带我出远门一趟，想跟您请假几天，大概3天左右。哦，那你要保重。唐夫人十分随意的一句回答，却已经透露出要唐真自己做出选择。阿珍珍，叫唐寧嚟聽電話。叫唐寧嚟聽電話啊！老師好，我是唐真的珍珍係我㗎。你唔可以帶走。
是吗？我会让警察知道真相。你真係要為咗呢個家咩？玲玲啊，翻嚟啦！就算你真係出到海，你可以想我咩？唔好害死你個女啊！可唐宁并不打算回头，而是铁了心要离开。可唐真却早已心意已决，他不想跟母亲一起离开，因为他知道他母亲斗不过唐夫人，并且唐宁能够给他提供的环境不一定比唐夫人好。可就在这时，唐宁的毒瘾又犯了，自己都照顾不了自己的一个人，还在不断的劝说唐真离开这里是为他好。随着时间流逝，天色已经暗淡，偷渡船也越来越近。我知道我不是一个好妈妈，但是我没改过自新。我是为你好，我会为你好。随着哨声吹响传到，唐宁看着唐真毅然决然的眼神，最终还是尊重了唐真的选择。真真，妈妈爱你。就这样，唐宁向远处逃走，而唐真则跑向与他背向的唐家。真真，要活得像人样，你要活得像人样。可就在唐真还没跑出多远，一声爆炸声响起，让他停了下来。唐宁最终还是没能上得了岸，而另一边的唐夫人却一边念着往生咒，一边掉着眼泪。唐夫人似乎想用这样方式来躲避自己犯下的恶，但善恶必有报，有因必有果。唐夫人的行为恐怕难以善终。紧接着，唐夫人就跟王院长的夫人坐在了一起。原来是王院长因为卷入炒地皮，现在难以自保，不但主席竞选名额丢失，甚至将要牢底坐穿。王夫人向唐夫人发出求救，希望唐夫人此时能够施以援手，让竞选主席的冯秘书长高抬贵手。那当然了，爱是世界上最重要的事情。可为什么唐夫人跟冯秘书长说得上话？故事开头，唐夫人就叫林会长要讨好冯秘书长，并且途中的皇冠似乎也暗示了冯会获胜，因为唐夫人和冯还有另外一层关系。可就当冯想要将唐夫人的手放在手顶，而唐夫人却反手将其压在了手下。唐夫人此举也正是在表明两人的位置。紧接另一边的林家却举行了一场冥婚，虽然林翩翩已经死了，但权贵的想法普通人怎会理解？权贵为林翩翩和马可举办了一场冥婚，在权贵的逼迫之下，马可没有选择，即便不同意也是这个结果。可就在马可给林翩翩戴上戒指的那一刻，唐真仿佛看到林翩翩像活了过来，也许是唐真太怕林翩翩抢走自己的马可，出现了短暂幻觉。在此次事情结束以后，马可也要准备回家了。唐真虽然不舍，但还是来为马可送行。本以为唐真马可两人就要在此错过，却不曾想唐真也上了这趟列车。本以为一场让人羡慕的恋情即将开始，却不料结果太过炸裂。接吻的时候要把舌头伸出来。知道了，你偏偏也是这样教我的啊。每个老板娘都是这样教我的。每个老板娘吗？马可再次爆出惊天秘密，原来马可与每个权贵的夫人都有千丝万缕的关系，林夫人也不例外，这也是林家不同意两人在一起的原因。马可多年以来在林家饱受折磨，现在终于得愿以偿坐上了逃离的列车，却没想到又被唐真追了上来。他以为唐真跟他们一样，也是想要将自己控制起来，所以在马可眼里并没有什么爱情故事。最终马可将所有怒火发泄在了唐真身上，遭遇迫害的唐真此刻接近崩溃，也让他看清了所有人的真面目。唐夫人林翩翩还有马可虽然和那些权贵虽然面目不同，但却都是披着羊皮的狼。此刻他的眼中再也没有了光，于是他决定结束自己的一生。在歇斯底里的呐喊中，他鼓足勇气向高速行驶的火车外面冲出去结束生命。可他并没有因此丧命，只是右腿换上了假肢。在多年以后，他成为了唐家的董事长，而唐夫人却已经成了奄奄一息的老太。但唐夫人之前曾有嘱咐过医生，如果他到了奄奄一息的那一步，希望能够走得干净利索一点。不过唐真根本不肯签署同意书。可就在这时，苹果的突然掉落让唐真想起了多年前的事情，那正是林翩翩死亡的那一夜。唐真看着呼吸困难的林翩翩，并没有求救，而是眼睁睁看着林翩翩生命逝去。唐夫人则是在默默地看着这一切，并未阻拦。她认为唐真是领悟了她当初的一席话，甚至对此行为还极为欣赏。所以啊，夫人，千万不要丢下我一个，一定要长命百岁，晚年富贵。唐夫人此刻的生不如死，却让唐真心中升起了复仇的快感。唐真从小至今饱受的痛苦终于得以宣泄。一位身材苗条、长相甜美的女孩，下班后正准备回到父亲家中，刚下电梯就发现自己的父亲正在和一位丑陋的女人交流，顿时没有了笑容。从小就缺少母爱的她十分敏感，猜想这个女人会跟父亲什么关系，因为自从母亲去世后，父亲再也没有笑得这么高兴。她想不明白为什么父亲会跟这样一个女人聊得如此开心。经过丽美问过父亲，得知女人也住在这栋楼，并且小区中的楼王就是她家的房子。他心中充满疑问，这样的一个女人怎么会跟自己的父亲有交集？最后他在父亲的口中得知，他父亲准备近期要结婚，已经单身20多年的父亲突然之间就要结婚，让丽美非常惊讶。就在此时，门铃突然响起，开门后正是刚刚那个女人。丽美看着甜蜜的两人，心中五味杂陈。哎呦，你看看你，嘴巴吃的到处都是，像小孩子一样。
这个女人不仅对父亲很好，而且很讨丽美奶奶的喜欢，经常帮老人洗头洗澡，老人也经常夸赞她做的饭好吃。那何小姐你这么优秀又这么好，也还算年轻，就打算要这样子跟我爸一起照顾奶奶一辈子啊？我就是喜欢他。女人最为了解女人，丽美虽然不信，但也没有什么好办法，只能找个借口暂时打断这个话题。可女人并不打算如此，那我们就预定当一家人咯。面对女人的这番操作，丽美一时竟不知该怎么应对。紧接着第二天附近发生一桩命案，根据警方现场初步断定，死者是烧炭自杀，可死者的妹妹却认为是他哥哥女朋友干的，而女人正是丽美父亲现在的女朋友。因为他哥哥失踪前一天，在社交账号发布和女人的合照，并且还要跟这个女人出去旅游。当这位检察官看到照片时，突然想起来，就在前几天有一位先生报警，声称被人诈骗了，可没过多久却又自己撤案了。那个先生正是这位死者，死者的妹妹怀疑也是有根据的，因为他哥哥跟女人见面第一天就被女人要走了20万，再次见面哥哥却已经是尸体。而正在上班的丽美突然看到一则新闻播报，一名男子在出租车内烧炭轻生。让他惊讶的是，死者的女友恐龙蛇蝎女竟是父亲要准备结婚的那个女人。看到同事在激烈讨论这个事情，丽美也凑过去了解一下这个女人的底细。可能钢琴老师那么有钱，对吧？对对不可能吧？反正各种版本都有，但不知道哪个是真的。而且你看这个，这好还有刚刚那个，这个好夸张，一定都是骗男人钱换的，嗯，不然怎么样？就杀他们拿保险金。怎么可能？你想太多了。经过今天这个事情，晚上下班小美就主动找到女人，想要搞明白她靠近父亲的目的。女人见面就对小美一顿夸赞，可小美并不吃这一套。面对热情的女人，她直接挑明来意，表示已经看到了今天的新闻。可是女人并不可能承认她杀人，她认为小美每天做新闻，更应该了解新闻的真实性。如果是她杀的，那现在也不会在这里。就算说你没有杀人好了，但是你有骗男人的钱吧？我个人问过你的底细了，你没有稳定的工作，要不是骗男人的钱，怎么样过这么好的生活，住到这么好的房子？面对丽美的各种质疑，女人并没有因此而愤怒，而是耐心地给丽美讲她的经历。我呢，只有国中毕业。20几年前，我从屏东乡下来台北的时候，我是靠按摩为生的。那时候我每个月5万块，我就到精品店去买了一个名牌包。但是呢，在乌漆嘛黑的小房间里面，我帮人家按摩，按到我手指头都快要变形了。我名牌包，我提给谁看？面对女人说的这些，丽美也并不理会，因为这些跟她又没有关系。但女人还是继续说她的。她后来遇到一个富商，希望她能够到家里给他按摩，并且照顾生活起居，每个月6万。面对如此好的待遇，她当然喜欢。她认为一切都是靠自己努力赚的钱，并没有什么不对的地方。但小美明摆地告诉女人，她的父亲并没有钱，只有微薄的退休金。可女人并不在意。但是我就是喜欢他。小美也明确表示了，因为她现在跟杀人案有牵连，如果跟她父亲在一起，会牵连到他们，给他们一家造成麻烦。重点是，你爸爸也这么觉得吗？我再说一次，我跟你爸爸结婚绝对不是为了钱，是因为我喜欢那种读过书的男人。紧接着女人拿出送给她的婚戒，告诉小美他们现在已经结婚了。小美听到直接惊呆了，想要结婚她都感觉不可思议，没想到现在已经领证了。女人也感觉到了小美对她的针对，看到小美如此生气，心里也是暗爽。第二天小美收到父亲的电话，希望她能够帮忙找一个律师。原来是恐龙蛇蝎女被捕了，因为烧炭自杀的男人曾给这个女人巨额汇款，并且有很多男人都给过她巨额资金。最为奇怪的是，金额最大的2人都死了，而且都是烧炭自杀。父亲还告诉小美，最近这个死者其实是他的朋友，正是因为他跟这个女人分手，导致死者想不开寻短见。最后小美答应了帮忙找律师，还从父亲要来了女人的房间密码。小美来到这里第一时间把父亲创作的书籍拿了出来，并让助理将这里进行报道。台独家直击恐龙蛇蝎女的奢华豪宅，透过镜头画面可以看到这里的装潢是十分的高档奢华，不只有专属的衣帽间，而且里头满满的都是精品。经过这次报道后，女人也迎来了审判的日子。经过双方提供证据，法院审查决定，并无继续羁押的必要，缴纳350万即可保释。面对这个结果，女人似乎并不意外。小美不希望女人这么快被保释，认为350万应该不会很快凑到，却不曾想女人找了朋友，现在就已经提现金在来的路上。得知这个消息，小美急忙找到女人，扬言在法律层面会帮助她，但是希望她不要把他们的结婚公之于众。意外的是，女人爽快地答应了，并且表示她自己知道怎样去保护自己的最爱的人。小美为了事情不被报道，紧接着来到警局，找到李检。李检本以为小美来找到要新闻资料，
却不曾想小美给她一个惊喜。父亲不久前还和小姐登记结婚了。面对如此巧合的事情，李简心中也充满疑惑。而小美来这里是希望她不要将这个事情公之于众，她在这个案件上可以为李简全力提供帮助。李简也答应了小美，但开出了附加条件，希望有时间约她私下谈一谈。小美毫不犹豫地答应了。很快两人就再次见面，而这次小美看起来似乎还精心打扮一番。紧接着两个人的目光触碰，似乎并不简单，里面好像夹杂着令人回味的感觉。这次交谈，小美得到了警方最新的资料，而李简希望她能够深入了解。从三人都是死于烧炭自杀调查，甚至大言不惭地说自己是为了伸张正义，随后就露出真实的一面，告诉小美如果想得到更多独家素材，替社会发声，还需要两人之间更多的交流。当然好，我会尽全力帮忙这个案子，但是我有一个小小的要求，我希望李姐呢把我的顺位调到你那位日报记者朋友的前面。李简表示这样可以。紧接着小美就找到第一位死者的家人进行实际情况调查，死者母亲表示很喜欢那个女人，他们在一起就像一家人，并且还找到其他汇款的男人，找他们了解汇款原因。而男人表示和小姐要钱是为了学习厨艺，并且他给这个钱心甘情愿。累了一天的小美回到家中，意外的发现何小姐就在她的家中。原来何小姐对拍摄她家的事情很是不满，但何小姐主要目的并不是这件事，而是从小美父亲那得知小美和男友分手了。看过小美的衣柜和婚纱照后，分析得出了其中的因由。可小美并不领情，对她这种行为很是憎恶，却忘记了自己何曾不是做过。我是好意的，我们是一家人嘛。我不是你的家人。你的男人啊，就是太单纯了。你只要在晚上啊，主动一点，像宠物一样疼爱他，顺着他的毛摸，对他关心一点就好啦。何小姐的这一系列操作，把小美的遮羞布都掀开了。为了报复，更是为了让她离开父亲。小美第二天来到公司，直接将记录的受害人家属的录像进行恶意拼接，对原本对话内容曲解。此时也不顾什么职业操守，不得不说，经过拼接后的视频效果很好，直接再次引起了轰动。经过小美这个视频的推动，舆论不断的发酵，法院的判决再次变化，女人被判杀人罪，即日进行收押。然而父亲得知这个结果后，希望小美能够帮助何小姐脱困，而小美就是这件事情的推动者，又怎么会想办法帮助这个女人？只是安抚父亲，让她别担心，相信司法会还给她一个清白。最后老头还是决定去看看女人有没有什么需要的帮助。我只希望你相信我。相信？我当然相信你。那小美也相信我吗？我要换律师。为什么要换律师？丽美的律师不好吗？很快就迎来二审，在庭审中，李简指出女人在所有交往的男人中都给过女人大笔金钱，但对方律师认为这并不能认定为她杀人。当李简问到和死者是什么关系，女人承认原来是男女朋友，但后来分手了。面对李简的步步追问，女人毫不客气告诉他，死者是因为求婚被他拒绝，然后想不开自杀的，跟他扯不上关系。但为何又刚好汇了他一生的积蓄到你的账户呢？因为我表现得很好。男人啊，都想找个会煮饭的、照顾父母的、性生活协调的女人。我刚好达到他们的理想。男人爱我，给我钱，我收了，我有错吗？再说，我钱都收了，我为什么要杀人？在自己律师的极力辩护下，女人终于有了解释的机会。在辨认一张杂乱的房间照片时，她表示这个地方她认识，正是她之前男友的房间。我每周都会去煮饭给他吃，帮他打扫，有时候还会帮他洗澡。所以他汇钱给我用。有一次我跟他说，你不洗澡也就算了，你总得要去看医生吧。看什么医生？性功能障碍。但是他还是拒绝去看医生，他说他还行，他叫我不准跟别人说。他还让我染上了霉菌。我本来是要跟这个男人结婚的，可是他这么的软弱，我怎么跟他过下半辈子？后来我反悔了，我不跟他结婚，他就想不开去自杀了。请问，这样我有犯法吗？小美也女人的案件和李简交流过多，再加上李简对她嘘寒问暖，她也因此对李简萌生情愫。小美拿出漂亮衣服
精心打扮一番后，才给李简打去电话，邀请他来家里吃饭。两人微醺过后，互相说着令人肉麻的情话，从工作上的关系也变成了生活上的关系。为什么小美对未婚夫如此冷淡，却又能够对一个刚认识不久的男人如此不矜持？当第二天小美回到家中，父亲就告诉她找到了洗刷冤屈的证据。小美虽然不想听跟这些有关的东西，但是为了父亲，她还是听进去了一点。父亲希望小美亲自为他平反。小美本来不想管这个女人的事情，可是在父亲百般恳求之下，不想看父亲如此失望，最后还是答应去查清楚帮他。小美找到李简，将照片给他看，而李简表示已经按照女人所说的，将一路的监控都排查过了，并没有找到她的身影。听到这个结果，小美更加肯定女人就是骗子。紧接着，小美突然收到一条信息，何小姐在社交账号发布了和她父亲的合照，明明答应自己不会公之于众，但现在这样做让小美很不开心。小美不敢想象这会带来怎样的影响，就当她还没回过神，李简告诉她一个更可怕的消息，就是何小姐给死去的男人都邮寄过木炭。小美表示自己知道，但她不知道的是，在抓捕何小姐之前，已经给她父亲寄过木炭了。其实将何小姐送进监狱是她自己的目的，却对事情事实进行编造，更是告诉小美，结婚后已经为她父亲买了寿险，受益人是何小姐自己。这还不够，吓唬小美，如果不能尽快把这个女人送进去，她父亲就将会是下一个受害人。此时的小美已经大脑一片空白，再加上父亲打来电话，告诉她家里外面已经被记者包围。虽然她经常游走在新闻当中，但是作为当事人，这也是第一次。而此时的李简为她出了一个主意，需要小美自己铤而走险，做危机公关，来解释清楚和何小姐的关系。为了自己的父亲，为了自己，她决定拼一下。在采访中，她告诉大家自己的父亲是被骗的，如果何小姐没有被抓，她父亲现在可能也已经遇害，然后何小姐就可以获得巨额保险金。她的这番说辞很管用，在网络舆论的作用之下，法院不得及时做出判决，最终何小姐被判处死刑。老头希望律师能够继续帮他上诉，可律师告诉他上诉没有任何意义，因为本来就没有杀人的证据，检方完全是结合媒体来影响法官心证。如果我们继续上诉，有没有机会挽回？这个案子，除非遇到坚决反对死刑的法官和合议庭，不然只怕是凶多吉少。毕竟舆论太可怕，尤其什么？您千金的直播指控影片，严重影响了社会舆论跟法官的心证。哎呀！得知这个结果跟自己女儿有很大关系，内心愧疚的老头再次来探望何小姐，并告诉她还会继续想办法为她洗清冤屈。可何小姐也已经失望至极，并不打算再跟老头有任何关系。我们算了吧，你回到你宝贝女儿身边，这样对我们大家都好。即便已经如此对待老头，可依旧迷得老头不行，老头根本离不开他。这个结果让老头伤心欲绝。可另一边的女儿正在和李简约会、谈情说爱，庆祝他们的阴谋得逞，却不知道自己的父亲即将永远离开他。就在此时，突然电话铃声响起，是北区分局打来的。他还以为是什么大新闻来了，满怀欢喜的接听。可事情并不是他想象的那样，而是他的父亲烧炭自杀了。当他回到家中，两位慈祥的老人已经离开人世，他父亲带着他奶奶一起走了，并且还留下了一封遗书。我不知道自己的女儿什么时候成为了一个恶魔，扭曲事实，造成现在这样的结果。我还是要说，秀兰真的没有杀人。如果我的死可以让案情换来一点转机，那我也值了。这时他才有点清醒，父亲都已经这样做了，难道何小姐真的不是凶手？死者是小美父亲的事情也被媒体所知，事情不断被发酵，而他也因为接受不了这个事实，每天浑浑噩噩，最后辞去了工作。主管则为他保留职位，让他休假。就在小美准备回家的时候，他再也顶不住如此大的压力，直接晕倒在公司。让人想不到的是，小美是叫他已经分开的未婚夫在生病的时候来照顾她的，而并不是李简。大为如此贴心的照顾，却不知道小美也已经有了男朋友。在大为的照顾下，小美的精神略微好转。就在此时，主编发来消息，原来是一个劲爆的周刊报被压了下来，因为那周刊是有钱就会选择性报道的，希望小美能够追一下。小美看到报道内容，人都傻了，因为里面正是她的学长，还有她的新男友李简。两人因为权钱交易被人举报，通过这样的合作来影响法律的公正，甚至将机密文件利益交换，最后影响案件的公平公正。她这时才想明白了，何小姐的事情或许也有问题，父亲的死跟这也许也有关系。这让小美的眼里再次没有了光。小美决定要调查事情的真相，于是当李简来家看她的时候，故意装作病殃殃的。你可以拜托你以前事情。当然了，就在你家一起甜蜜，你没有办法一个人待在一起。
而李简也爽快地答应了。可他却不知道，危险已经向他逼近。他将小美送到家中，然后就出去办理案件了。就当他前脚刚走，小美就变了一副严肃模样，在屋子里开始不断查看，寻找自己想要的东西。也许是他父亲在帮他，在不断的翻找中，找到了关于何小姐的资料，里面正是何小姐不在场的证据。他想起父亲当时拿给他的正是这个，那可以确定何小姐并没有时间去杀人。可李简当时却说那并不是何小姐，原来何小姐才是被冤枉的那个人，而自己则被有心人利用了。于是第二天他就来会见何小姐。何小姐见到小美能来十分惊讶，小美从她口中得知杀人炭是用来做菜的，可小美并不相信炭能做菜。根据何小姐所说，她找到了这家艺校，在这里她见到了用炭做菜，这让她心里波动很大，毕竟她父亲就死在炭下。但也证明了何小姐没说谎，小美的学习能力很强，很快就学会了，并且做得非常好。接下来小美每天在家里研究做菜，似乎比何小姐做的还要好，而她的男友因她长期这样在家，似乎已经开始对她有一些不满。丽美，你觉得你会留职停薪到什么时候呢？你没有想要回电视台？你能力这么好，你不觉得很可惜吗？对你来说很可惜吗？丽美，你爸爸的死不是你的错，你知道吧？到底是谁的错呢？他现在跟李简有说不清的关系，又跟之前的未婚夫重归于好，并用自己的厨艺做给大为吃。现在两人似乎比分开之前更好，两人白天看起来如胶似漆，是一对让人羡慕的情侣。可到了晚上，小美又回到李简身边。她在这天晚上看到深夜李简偷偷起来看电脑，而她趁机记下了电脑密码。于是第二天趁家里没人，她偷偷来到书房，打开电脑，在里面她发现了更她震惊的事情。学长，何秀兰的案子呢，已经炒到尽头了吗？没有啊，你可以让你的主播女友用被害者子女的身份亲自控告这个恐龙蛇蝎女啊！你去找他爸，说服他，让他先去承认他是何秀兰的现任法律配偶。直到现在，小美终于明白，父亲发布的原因是因为李简，而自己做危机公关又是因为李简。原来自己一直在被利用，李简对她的好也是有所目的的。这跟之前她看到的那则事情正好相互印证了。此时她感觉自己的父亲就是被李简害死的。就是从这一刻开始，小美也开始逐渐变了一个人。但接下来，小美依旧每天待在家中，沉浸在做饭的快乐之中，而李简的嘴脸也开始暴露出来。因为小美不在电视台上班，导致很多事情没人能够帮到她，这让她再也忍受不了小美。用大层面的概念来 CPU 小美，换做以前小美可能会同意，但是现在绝不可能了。经过小美的一顿安抚，暴躁的她才稍微平静下来。还没等她彻底冷静下来，小美就跟她提出了分手。面对李简心中充满的疑惑，小美直接告诉他，在这之前她还有一个未婚夫，婚纱照都拍了，近期就要准备结婚。你在骗我吗？你有未婚夫，你为什么没有跟我说？你是小孩子吗？我们没有理由在一起了诶，你对我一点用处都没有，我对你一点感觉都没有。知道这件事情的李简似乎并没有太过惊讶，有的只有愤怒，因为两人之间一直都是交易而已，甚至准备对小美动手。不论怎么样，小美离开的决心是不会变的。饭菜中早已经被小美动了手脚，此时的李简也进入梦乡。紧接着，小美对现场进行布置，将屋内的缝隙用胶带粘住，保证屋内有足够的密封性。做完这一切后，将木炭点燃，使其充分燃烧。做完这些的小美回到了大为身边，她似乎忘记了一切伤痛，两人的幸福生活也再次起航。可就在这时，北区分局再次打来电话，而此时小美顿时紧张起来。原来是因为李简自杀的事情。经过警方走访调查，有人指出小美和李简有过同居，小美承认两人有过短暂交往，但并没有同居。小美告诉警方，之前李简办行政院长亲戚的案件时，压力很大，变得很可怕，情绪不稳定，所以跟他分手了。小美的这副模样，再加上堪称影帝的演技，警方告诉他案件被定为烧炭自杀，因为李简留有遗书，并且李简家人没人要求检查遗体，因为有邻居看到小美经常进出，所以例行询问。小美最后成为了自己当初最讨厌模样，成为了真正的恶女。相比之下，小美或许比何小姐更可怕，一个是无心之举，一个是有心为之。小美并没有因为李简的事情受到惩罚，并且在2年后，小美成功利用自己擅长的舆论，帮何小姐翻案。在今天最高法院3审宣判结果出现了大逆转，法官以何秀兰无杀人犯意，而且没有直接证据来证明她有亲自动手，改判无罪定谳。